据悉，在台湾模特界有位天后级经纪人，时不时会安排模特儿陪睡团飞去美国拉斯维加斯送外卖，而条款里的唯一禁忌是交易地点不能在台湾，怕耳目众多令名模身份曝光。据讲，香港就是其中一个热门交易点。至于台模试驾过夜，有10000新台币起跳，视知名度再做调整。更有传第一名模林志玲叫价高达10000新台币。据知，林志玲年年被卖到拉斯维加斯，搞到登台便接客。好在危急关头，有王菲经理人宽姐出面摆平事件，更惊动到当地华人黑帮插手。此后，林志玲当宽姐是恩人，有求必应。